剧时刻，上班服务甲方，下班回家还得研究这一堆闹心的电器，没研究明白不说，月底电费账单还是个天文数字。直到我把控制权交给了美的新风探索家中央空调，才发现原来空气也有私人定制。像以前家里这一大堆空气设备，光是找遥控器就得花上半天，而美的新风探索家直接给家里装了个中枢大脑，一块智慧屏管全家，地暖、除湿跟家湿一键联动，多个系统模块灵活组合，彻底告别客厅干得像沙漠，厕所却像热带雨林的痛苦。再搭配上这个智慧魔方，24小时实时监测家里的空气质量，并回传到智慧屏给我推荐智能空气解决方案，就跟配了个私人管家一样，根本不用自己操心。更绝的是，它连内机都能个性化定制，像南方夏天的40度高温，普通空调散热不好，经常无效制冷，开到18度也跟没开一样。而它就搭载了全系统双路增寒技术，45摄氏度高温制冷不衰减，夏天连续40多度的高温天气照样稳稳运行，制冷也丝毫不打折。而面对开窗即发霉的回南天跟梅雨季，它直接把空调新风合二为一，搭载全集成健康新风内机，每半个小时就换气一次，新风量高达210立方米每小时，换新风的同时还兼顾了除菌，就算不开窗也能随时呼吸干净又新鲜的空气，连浴室都能秒变干衣房，这简直就是回南天克星。在安装方面，美的也有完善的服务体系，全国2448个区县全覆盖，而且收费透明，质量跟售后都有保障，根本不用担心被黑心施工坑。要是你还在为家里繁琐的空气系统烦恼，那么美的新风探索家中央空调真的能帮你解放双手。现在国补优惠力度也很大，有需求的小伙伴可以去评论区链接了解更多。